世界银行的专家们强调了对付艾滋病的国家所取得的成就和面临的挑战。世界银行支持联合国设立的在2015年之前控制住艾滋病的千年发展目标。详情请收听收看美国之音的电视报道。阿提埃诺是艾滋病幸存者，这名肯尼亚女子九年前 HIV 测试呈阳性，丈夫离她而去，留下 HIV 阳性的婴儿和另外两个孩子。两年后，她也被诊断为艾滋病患者，不过她没有放弃希望。我其实控制住病毒了，我跟病毒对话，我们达成一致，同意和平共处。全球基金组织提供的抗逆转录酶病毒药物对阿提埃诺的病毒有疗效，这是一个为艾滋病项目分配基金的政府和民间合作组织。阿提埃诺从家乡来到了华盛顿特区，在世界银行大会上发言。请不要不管我们，我们正在为生命而战。像阿提埃诺这样的艾滋病人现在有3300万，专家们说要预防、治疗和护理他们需要投入更多资金。全球基金要求各国把国民生产总值的 0.7% 用来对付这个疾病。组织者还希望推出更有创意的筹款活动，像耐克公司出售的红鞋带等等。全球基金把所有国际基金的1/4用于艾滋病，为全球250万人提供治疗。全球基金执行主任卡扎基恩说，对发展的挑战做出反应不仅是各国政府的事情，而且是整个社会的事情，因此私营部门、公众、消费者每个人都要携起手来，这是全球性的共同努力。一些官员指出，饥饿影响抗艾滋病病毒药物的疗效。他们说，艾滋病感染者如果挨饿的话，他们患艾滋病的几率就会跳升36%。专家们说，预防是实现联合国制定的在2015年遏制和逆转艾滋病传播趋势这个千年目标的关键。根据联合国艾滋病项目的统计，在过去的8年里，艾滋病毒的新感染病例下降了17%。一个与会者表示，明年的目标是把这些成绩转变成新的动力。美国之音电视报道。